春的记忆。青春是美好的，青春是青涩的，青春是单纯的，青春是值得一辈子收藏在记忆里的。李东16岁那年，在镇里的一所高中上学。就像那部有名的电视剧里说的那样，那个时候我们都是16岁的花季，青春洋溢在整个校园里。李东在高一三班、高一五班有个叫林峰的家伙，是李东的好朋友。男孩子的青春多少都会有些叛逆的，他们也一样。他们俩经常在校园里打闹，就像荷尔蒙过剩似的，总是精力旺盛。放学后也还要到处溜达溜达，玩够了才能各自回家。李东的妈妈总说他没心没肺，别人到高中都努力学习，以后好考一个好大学，只有他和林峰像个傻子似的，好像上大学与他俩无关一样。其实李东也知道这些，但就是想玩。他跟他妈说，反正离高考还远着呢。有一天放学，李东和林峰还像往常一样，一边嬉闹着一边回家。他们放学回家都需要乘坐一辆公交，路也不远，大概15分钟左右的路程。他们坐车的时候不喜欢坐着，都是一路站着一直到下车。倒不是因为没有座位，而是坐不住。就像他们的班主任老师说的那样，他们的屁股长尖了，坐不得椅子。正在他们随着车子的晃动窃窃私语时，从上车门的方向走过来一个女孩，一看校服就知道是镇里初中的学生。那女孩戴了一个厚厚的眼镜，看来近视眼的度数不低。因为他们两个人没坐在座位上，所以在他们身边有两个座椅是空出来的。那女孩走到他们身边，问了我们一句：“坐吗？”李东和林峰相互看了一眼，然后同时摇了摇头。那女孩就在李东旁边的椅子上坐了下来，然后拿出一本高中数学看了起来。李东顿时来了兴趣，问他：“你不是初中生吗？怎么学起高中数学来了？”那女孩说：“她现在初三，明年就升高中了，有时间的时候就想提前先学一遍，毕竟高中的数学学起来就没有初中那么容易了。”李东一听这话，还真是有点不好意思。人家还没上高中就已经知道提前学习了，而他上了高中却还在混日子。不过这一点羞耻感一瞬间就烟消云散了。那女孩打开书本后就一直盯着一道题，李东觉得她应该是没搞明白，李东和林峰都看出来了。虽然平时没怎么学习，但李东数学还是学得不错的，那道题他也刚好会做，于是他就给他讲了一遍。林峰显然有些惊讶，他对李东说：“没看出来呀，你小子还挺厉害。”李东当时毫不客气地吹嘘了一番，把那女孩逗得笑了起来。一问之下才知道，他明年就是要升到他们的高中学校去上学。原来是将来的小师妹呀，李东当下拍着胸脯说，有不明白的就问他。那女孩说好，于是他们相互留了联系方式。李东也知道了他的名字叫李青。
此后的日子，李东依然和林峰到处释放着用不完的精力。尽管他妈总说他如果把一半的精力用在学习上就好了，可他们仍然像个没长大的孩子似的。就这样，转眼就到高二了。不知怎的，也许是高二的来临稍微给了李东一点压力，也许是他玩够了，不想再浪费时间了。他突然想学习了。那天放学，他破天荒的没和林峰一起出去鬼混，而是留在学校里上自习。当时他们镇高中的学校还都是平房。当他背着书包懒洋洋地走过一间教室的时候，能用眼睛的余光看到里面的学生齐刷刷地在埋头苦读。这是他第一次看到学校晚自习的场景，对他多少还是有些震撼的。当他从窗外看进去，突然发现一个熟悉的身影。那不是李青吗？是呀，他应该已经高一了。他刚想转身往自己的教室走的时候，李青转头看到了他。他们的目光隔着窗玻璃对望了一下，然后彼此都笑了。李青和原来不一样了，厚厚的眼镜消失了。他做了视力矫正，说是高中的学习会很辛苦，这样可以更好的学习。不过他看起来漂亮多了，漂亮到李东的心脏在看到他的那一刻停止了跳动。李东问他数学怎么样，还有没有不会的。他说有，想让李东给他讲讲。李东毫不犹豫地答应了。所以在他上高中以来的第一个晚自习，所有的时间都用在和李青一起研究高数题了。说来也怪，从那儿以后，李东完全变了样。这话不是李东说的，是他妈和林峰都这么说。他妈看他每天这么热衷学习，乐得合不拢嘴。林峰就惨了，没人和他一起疯玩了。不过李东一直没告诉这小子，他爱学习是因为李青。直到有一天，他鬼鬼祟祟的在教室外偷看李东，可是他看了半天也没找到李东。他就叫了一个李东班上的同学问他，李东同学告诉他说李东在高一三班上自习。林峰当时还觉得奇怪，等他到高一三班的窗外偷看时，才发现李东正和李青在一起学习。林峰后来告诉李东，他当时气坏了，说李东见色忘友，交了女朋友都不告诉他。其实李青并不是李东的女朋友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就是没和林峰解释。他误会的时候，李东心中还有一丝窃喜。还是后来李青说破了，他说他现在的心思都放在学习上，他一定要考上清华大学。从那以后，林峰也变了。学校里出现了一个学习三人组，他们三个人每天都很早到学校，努力学习，又很晚才回家。可是如此枯燥的高中生活，硬是被他们三个人过得很开心快乐。直到现在李东都已经三十了，回想起那段日子，他嘴角还是会不自觉地上扬。因为他们三个人其实都明白，李东和林峰都很喜欢李青。李青也知道他们喜欢他，而李青也喜欢他们，但可能也仅仅是喜欢。
可他们谁都没有说破，只是把那份情谊深藏在心底。青春真好啊，那么青涩，那么单纯。后来李青真的考上了清华，林峰考上了北大，而李东则是出国留学。李青没选择李东，也没选择林峰，后来嫁给了他的一个清华师兄。李东和林峰都去参加了他的婚礼，为他送去了最诚挚的祝福。生词：青春，青春，青涩，青涩，单纯，单纯，值得，值得。十六岁的花季，十六岁的花季，用来形容正值青春的年纪。洋溢，洋溢。家伙，家伙。关系较亲近的人或关系不好的人之间的称呼，但不能用于长辈。叛逆，叛逆。荷尔蒙，荷尔蒙。过剩，过剩。精力旺盛，精力旺盛。溜达，溜达。没心没肺，没心没肺。傻子，傻子。反正，反正。屁股长尖，屁股长尖。用来形容一个人动作太多，不能长时间坐着。窃窃私语，窃窃私语。近视眼，近视眼。顿时，顿时。提前，提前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混日子，混日子。羞耻感，羞耻感。烟消云散，烟消云散。你小子，你小子。男性中关系较好的人之间的称呼。厉害，厉害。表示在某方面很在行，做得好。吹嘘，吹嘘。师妹，师妹。拍着胸脯说，拍着胸脯说。表示一种确信或者保证。经历，经历。转眼，转眼。压力，压力。破天荒，破天荒。从来不做的事，但这次却做了，就可以用破天荒来表达。鬼混，鬼混。不做正经事的意思。懒洋洋，懒洋洋。震撼，震撼。视力矫正，视力矫正。毫不犹豫，毫不犹豫。研究，研究。乐得合不拢嘴，乐得合不拢嘴。用来形容一个人开心到极致。鬼鬼祟祟，鬼鬼祟祟。见色忘友，见色忘友。来自见利忘义的变体，也很常用，或者可以用重色轻友来表达。
形容某个人看到异性就忘记了自己的朋友。这里的色指的是异性，不是颜色。解释，解释。窃喜，窃喜。枯燥，枯燥。不自觉，不自觉。嘴角上扬，嘴角上扬。微笑的另一种表达方式。说破，说破。出国，出国。婚礼，婚礼。诚挚，诚挚。祝福，祝福。青春是美好的，青春是青涩的，青春是单纯的，青春是值得一辈子收藏在记忆里的。李东16岁那年，在镇里的一所高中上学。就像那部有名的电视剧里说的那样，那个时候，我们都是16岁的花季，青春洋溢在整个校园里。李东在高一三班，高一五班有个叫林峰的家伙，是李东的好朋友。男孩子的青春多少都会有些叛逆的，他们也一样。他们俩经常在校园里打闹，就像荷尔蒙过剩似的，总是精力旺盛。放学后，也还要到处溜达溜达，玩够了才能各自回家。李东的妈妈总说他没心没肺，别人到高中都努力学习，以后好考一个好大学，只有他和林峰像个傻子似的，好像上大学与他俩无关一样。其实李东也知道这些，但就是想玩。他跟他妈说，反正离高考还远着呢。有一天放学，李东和林峰还像往常一样，一边嬉闹着一边回家。他们放学回家都需要乘坐一辆公交，路也不远，大概15分钟左右的路程。他们坐车的时候不喜欢坐着，都是一路站着一直到下车。倒不是因为没有座位，而是坐不住。就像他们的班主任老师说的那样，他们的屁股长尖了，坐不得椅子。正在他们随着车子的晃动窃窃私语时，从上车门的方向走过来一个女孩。一看校服就知道是镇里初中的学生。那女孩戴了一个厚厚的眼镜，看来近视眼的度数不低。因为他们两个人没坐在座位上，所以在他们身边有两个座椅是空出来的。那女孩走到他们身边，问了我们一句，坐吗？李东和林峰相互看了一眼，然后同时摇了摇头。那女孩就在李东旁边的椅子上坐了下来，然后拿出一本高中数学看了起来。李东顿时来了兴趣，问他，你不是初中生吗？怎么学起高中数学来了？那女孩说，她现在初三，明年就升高中了，有时间的时候就想提前先学一遍，毕竟高中的数学学起来就没有初中那么容易了。李东一听这话，还真是有点不好意思。人家还没上高中就已经知道提前学习了，而他上了高中却还在混日子。不过这一点羞耻感一瞬间就烟消云散了。那女孩打开书本后就一直盯着一道题，李东觉得她应该是没搞明白，李东和林峰都看出来了。
虽然平时没怎么学习，但李东数学还是学得不错的。那道题他也刚好会做，于是他就给他讲了一遍。林峰显然有些惊讶，他对李东说：没看出来呀，你小子还挺厉害。李东当时毫不客气地吹嘘了一番，把那女孩逗得笑了起来。一问之下才知道，他明年就是要升到他们的高中学校去上学。原来是将来的小师妹呀，李东当下拍着胸脯说，有不明白的就问他。那女孩说好，于是他们相互留了联系方式。李东也知道了她的名字叫李青。此后的日子，李东依然和林峰到处释放着用不完的精力。尽管他妈总说他如果把一半的精力用在学习上就好了，可他们仍然像个没长大的孩子似的。就这样转眼就到高二了。不知怎的，也许是高二的来临稍微给了李东一点压力，也许是他玩够了，不想再浪费时间了。他突然想学习了。那天放学，他破天荒的没和林峰一起出去鬼混，而是留在学校里上自习。当时他们镇高中的学校还都是平房，当他背着书包懒洋洋地走过一间教室的时候，能用眼睛的余光看到里面的学生齐刷刷地在埋头苦读。这是他第一次看到学校晚自习的场景，对他多少还是有些震撼的。当他从窗外看进去，突然发现一个熟悉的身影。那不是李青吗？是呀，他应该已经高一了。他刚想转身往自己的教室走的时候，李青转头看到了他。他们的目光隔着窗玻璃对望了一下，然后彼此都笑了。李青和原来不一样了，厚厚的眼镜消失了。他做了视力矫正，说是高中的学习会很辛苦，这样可以更好的学习。不过他看起来漂亮多了，漂亮到李东的心脏在看到他的那一刻停止了跳动。李东问他数学怎么样，还有没有不会的。他说有，想让李东给他讲讲。李东毫不犹豫地答应了。所以在他上高中以来的第一个晚自习，所有的时间都用在和李青一起研究高数题了。说来也怪，从那儿以后，李东完全变了样。这话不是李东说的，是他妈和林峰都这么说。他妈看他每天这么热衷学习，乐得合不拢嘴。林峰就惨了，没人和他一起疯玩了。不过李东一直没告诉这小子，他爱学习是因为李青。直到有一天，他鬼鬼祟祟的在教室外偷看李东，可是他看了半天也没找到李东。他就叫了一个李东班上的同学问他，李东同学告诉他说李东在高一三班上自习。林峰当时还觉得奇怪，等他到高一三班的窗外偷看时，才发现李东正和李青在一起学习。林峰后来告诉李东，他当时气坏了，说李东见色忘友，交了女朋友都不告诉他。其实李青并不是李东的女朋友，但不知道为什么，他就是没和林峰解释。他误会的时候，李东心中还有一丝窃喜。还是后来李青说破了，
他说他现在的心思都放在学习上，他一定要考上清华大学。从那以后，林峰也变了。学校里出现了一个学习三人组。他们三个人每天都很早到学校，努力学习，又很晚才回家。可是如此枯燥的高中生活，硬是被他们三个人过得很开心快乐。直到现在李东都已经三十了，回想起那段日子，他嘴角还是会不自觉地上扬。因为他们三个人其实都明白，李东和林峰都很喜欢李青。李青也知道他们喜欢他，而李青也喜欢他们，但可能也仅仅是喜欢。可他们谁都没有说破，只是把那份情谊深藏在心底。青春真好啊，那么青涩，那么单纯。后来李青真的考上了清华，林峰考上了北大，而李东则是出国留学。李青没选择李东，也没选择林峰，后来嫁给了他的一个清华师兄。李东和林峰都去参加了他的婚礼，为他送去了最诚挚的祝福。